哟，诸位好，这里是爆肝绅士，我是大木。在介绍过被不认识的 JK 绑架的漫画家后，大木发现啊，不少观众朋友貌似有点奇怪的癖好。不过只要是美少女，就算是手段粗鲁一点也没问题吧。然而今天这位男主可不这么认为了，毕竟人家是真的挨了拷打了，痛可是在他身上啊。那么今天咱们就来讲讲这部美少女研究各种拷问手法的漫画吧。漫画名《放学后的拷问少女》，也是一部光听名字就会自动带入马赛克的作品呢。男主普普通通的男子高中生一枚，但是呢有一点很特别，那就是男主的女人缘很烂，也不是说完全没有吧，主要是在此之前男主交往过的女生不知道为啥这个画风老是越跑越偏，比如从小玩到大的青梅竹马，后来逐渐变成奇奇怪怪的宗教狂热分子，以及初中交到的人生第一个女朋友，结果后来发现人家在私底下搞百合。为了不再重蹈覆辙，男主决定踏入高中后一定要改变自己，重新做人，这次一定要交个可爱且正常的女朋友，然后和她一起共度这美好的校园青春。然后呢，下一秒男主就被带球撞倒在地了。虽然大木确实也不知道这要怎么滚才会滚成这种姿势，反正就是撞到男主的是个童颜巨乳美少女，对方还一脸担心地问她有没有受伤，皮外伤有没有男主不知道，被蒙到内伤肯定是有的。没想到开学第一天就能遇到自己心动的类型，又这等好事开头，看来未来的高中生活一定也非常如梦似幻吧。就在男主这么想的时候，另一位黑长直出现了。跟撞倒男主的可爱系短毛不同，这位黑长直是清冷系的美女，说话方式也很有大人的味道。另外这两位学姐貌似是老熟人，黑长直看男主的手臂受伤了，立刻邀请他去他们的社团教室包扎。男主说不，这点小事不用麻烦你们了。但这俩一左一右跟两大护法一样，把男主架到一间教室门前，门上明晃晃地写了几个大字，人文研究会。男主一看如此高大上的社团名，众所周知自古人文社团出美女，那这扇门的背后会不会还有其他超卡哇伊的女孩子在等着自己攻略呢？一想到这里，男主嘴角开始疯狂上扬，结果下一秒就被黑长直一脚踹进了教室。再一抬头，好家伙，美少女是一个都没有，刑具倒是堆满了各个角落。男主呆滞了，请问人文教室里为什么会有铁杵女？这个电影是怎么回事？还有鞭子、火钳，难道是他的常识出了问题吗？人文研究或许也是需要像铁杵女这样的工具的。个鬼了，这都是啥呀？为什么神圣的教室里会有拷问道具呀？黑长直开始自我介绍，他是高二年级马美学姐，旁边的短毛是跟他同年级的清香学姐，而这间教室男主没看错，他就是人文研究会。男主一脸你在说什么鬼，但黑长直表示人类的历史就是拷问的历史，拷问与人类历史同在，因此探索人类如何屈服或反抗拷问就是这个人文研究会的宗旨。非常振振有词的发言，男主一时竟无言以对。学姐表示那既然你没说话，不如就加入我们社团吧。男主 No， 我拒绝，我不加入。然后学姐默默地掏出了鞭子，瞧他妈的，你是在威胁我吗？看他一副宁死不从的样子，没办法，那就用游戏对决吧。黑长直对男主说，如果我们赢了你就入社，如果你赢了那我们两个就任你摆布，顺带一提对我们上下其手也行啊。男主皱紧了眉头，这种没有任何意义的对决他一个堂堂正正的热血男儿怎么可能？废话，那当然是要答应啊。社团虽诡异，但这个福利可太香了。至于用什么方式对决呢？都说了是人文社，那肯定要用拷问呐。这次要用到的拷问方式是瘙痒相扑，规则就是男主要跟清香学姐站在直径超小的圆圈内，然后两个人用羽毛互相挠痒痒，先出圈的一方是输家。另外，如果用肢体直接触碰的话，就会失去对决资格。比赛开始，男主手持羽毛走进圈中，跟学姐面对面站在一起。这个距离近到双方都能感受到彼此的吐息，抬头是学姐害羞到牙白的表情，低头就能看见每个男人做梦都想攀登的高峰。男主内心暗爽，这哪里是拷问，这分明就是天堂好吗？见二人之间难分高低，黑长直又往短毛身上泼了一桶水，还说浑身湿透就不会感觉到痒痒了，好助攻，大木喜欢。现在男主宛如置身新世界，百年难得一见的美少女失神 play 啊，现在就在自己眼前上演。湿掉的衬衫将学姐的身材曲线展现得一览无余，更重要的是眼前神秘的高峰在此刻也终于揭开了她神秘的面纱。
男主内心犹如在狂风中呼啸，一个字，爽。只不过学姐貌似滑了一跤，身体立刻向男主这边倒去。现在男主很纠结，接住学姐自己就输了，躲开学姐自己就赢了，接还是不接？大咩，男主想起了自己的誓言，美好的高中生活，丰富的社团活动，可爱且正常的女朋友，没错，他可不能输在这里，他要赢得这场游戏，然后取回普通的高中生活。然后男主就接住了学姐的欧派，虽然用一种疑似流氓的方式帮学姐稳住了重心，没让她摔倒，但男主这边因为使用了肢体接触，所以这场游戏男主输了，可喜可贺，可喜可贺。从此以后，人文社团里又多了一个幸运儿。社团的社长就是黑长直，外表是走冷酷风的美少女，私底下对拷问学有着诡异的迷恋以及谜一样的执着，没有清香学姐那样天然，反而还有点腹黑加抖 S， 平时特别喜欢捉弄自己的社员，例如把自己绑在电椅上，说钥匙不见了，然后让男主给自己脱丝袜了，脱完丝袜又让男主帮忙脱自己的胖丝了，看着男主百般纠结的样子，又一边坏笑一边从嘴里吐出钥匙，然后表示男主被耍了。这么一对比，清香学姐简直就是天使，可惜就是有点天然，不，确切来说，这人是天然到了不可思议的地步，因为他会忘记穿胖刺。为了体验江户时代名为游大街的拷问方式，为了亲自感受被拷问的心情，俗话说得好，有时候人的视线就是一种拷问手段。为了贯穿人文研究会的研究宗旨，学姐决定不穿胖刺，下半身真空出街。于是这一路上，为了不让学姐走光，男主不得不从各种角度守护学姐裙底的圣光，如果有必要，甚至还会用自己的身体给学姐打码。两人走着走着，就看到一群混混在围堵另一个女孩，看到有女生受欺负，学姐立刻上前阻止。男主担心学姐会走光，于是主动出击，把她护在身后。不得不承认，这样做够绅士，男主你好样的，但是你要不要那么弱呀，帅不过三秒就被别人揍飞了。清香看男主飞出画面外，下一秒竟化身圣斗士，小宇宙爆发，一人一拳把这群混混揍翻在地。当然连带着裙底的圣光也在男主眼前爆发了。后来男主才了解到，表面天然的清香学姐实际上是个空手道大佬，就那几个小混混，学姐一人能抵十个。而在那天被救下来的少女，隔天就找到了社团教室，略过一脸疑惑的男主来到清香学姐面前，请求她做自己的欧尼萨玛。这个女孩子呢叫李子，她跟男主是同一年级，从被清香救下的那天起，她就迷上了学姐帅气的身影，于是才找到这里并向黑长直申请入社。黑长直一听，太好了，这不得整点活，于是他又用清香的私房照诱惑男主，让他跟李子对决。那么这次的拷问方式就是蒸桑拿，双方在40摄氏度湿度 100% 的房间里，谁先顶不住谁就输了。开始的第一分钟两人互放狠话，十分钟后两个人已经满头大汗，精疲力尽地瘫在椅子上，受不了了。男主刷的一声脱掉了上衣，李子捂胸大喊 Hentai。 男主毫无羞耻心地瞄了一眼李子的关东平原，再想想学姐的珠穆朗玛，男主表示你胸小我不跟你吵。房间越来越热，李子终于也受不了，他把手伸进衣服摸索摸索，然后将一根绷带刷的一声抽出来，关东平原立刻变富士山，甚至跟学姐比起来有过之而无不及。男主呆住了，这就是魔法吗？李子呢，从小因为发育的比较好，导致被周围男生取笑，害羞加自卑，所以他决定尽量不和异性接触，还用裹胸布把自己活生生从 F 裹成对 A， 虽然很辛苦，但却也避免了很多闲言碎语。刚认识男主的时候，李子觉得他跟其他男生一样，是个脑子里只有欧派的变态。不过后来这俩在经历了一些事后，李子终于改变了对男主的偏见，也逐渐放下了自己的警惕，并尝试听从男主的建议，学会与自己和解。在故事后期，男主的真青梅竹马一个黑皮辣妹也会登场。这个辣妹呢，在很小很小的时候就喜欢上男主了，现在从美国回来后的第一件事就是去学校找男主宣布自己的主权。结果一看，好家伙，男主身边围了三个妹子，而且一个二个的战斗力都不差，果然竞争很激烈呀。为了不让自己的 darling 被夺走，辣妹也开始了自己的作战。不过作战第一步肯定是要入社了，入社的话那黑长直可就来劲了，滴蜡、木马、鞭打等等非常刺激。想知道细节的话，各位绅士可以一部漫画自行体验一番别样的恋爱喜剧作品，也是不错的选择呀。
那么本期影片就到这里，如果喜欢的话，还请点个赞，点个订阅，大木将继续为大家带来更多动漫讲解，让我们下期再见吧。